鸟类建筑家。辽宁红海滩边的柳树上，中华攀雀会先选好房址，再用剥好的水草纤维一遍遍缠绕，房子骨架就搭好了，再用羊毛编织成型。这是雄雀为对象准备的新家。这还行。缝叶鹰，鸟中裁缝，缝叶见巢。先选好芭蕉叶，再用植物纤维或者蛛丝做缝线，嘴爪配合打孔穿线，必要的时候打个结，最后缝成一个口袋巢。接下来是软装，枯草羽毛垫窝里，安逸得很。这也还行。145种制巢鸟，个个都是编织大师。黄胸织布鸟会把宽叶裁成细条，等编出毛坯后，就可以去追妹子了。追到手就一起搞精装。非洲制巢鸟能直接造一个社区，300对一起住。但也有一些鸟造房子，这辈子都不可能的。杜鹃借窝孵仔，林翅鸟站哪儿生哪儿。你有窝吗？